去年他独挑大梁主持了第56届电视金钟奖，表现非常亮眼，广受好评，同时也喝了不少香菜汁。精准的控时呢，让典礼顺利的落幕，堪称是新一代的时间管理者啊！而且今天他主持的青春发言人4呢，也入围了少年节目奖哦。可说是离金钟奖杯又更进一步。今晚他担任的是颁奖嘉宾，相信一定会有非常多惊喜的桥段。 柚子真的太可爱了，好吸引我的目光哦。因为他上一次啊，其实也是看着视网膜抱着他。那这一次柚子有没有比较落落大方，比较不害怕了？他还是一样重，就非常的重。感觉你抱的有点喘了。对对对，因为上次抱完之后回去，我那个手就已经乳酸堆积。这么容易乳酸堆积？因为你去年喝太多香菜汁，然后又有什么60秒快嘴啊，然后又很多就是不同的亮点，还倒念词。那今天会不会有什么亮点？ 今天的亮点哦，就是制作单位还是有给我一些任务啦，但是我们就比较轻松的把它完成。哦，是哦。那所以听起来，今天以嘉宾的身份出席，跟这个当主持人好像比较轻松一点了。轻松非常的多啦，觉得比较开心，然后今天就等于是来这边跟大家一起共享盛举，参加这个盛会，来遛狗的就对了，是不是？红毯遛狗，红毯遛狗。OK OK。今天特别帅，柚子也特别可爱。是，那到底 奖落谁家呢？待会就马上揭晓喽！来，我们谢谢视网膜，谢谢我们的柚子，里面请。柚子，拜拜。